就是其实我也不知道说，就是改它为什么，怎么说？就是我们懂这个，然后我们不知道说你是要为了要干嘛去改它。为了要干嘛而改哦？这件事就很有趣。大家知道这个 Android Open Source Project 其实是一个 Open Source 专案，所以如果你今天你实在是受不了某件事，或者你找到它某个 bug，大家都写 APP 写到最后发现其实是 firmware bug 的经验。那如果你有能力的话，你可以修它，然后你可以把它 submit 到 Google 那边，那 Google 就会有去审你的 patch。那如果审一审发现是 OK 的，就会 merge， 那中心的名字就留在上面，你就可以说10亿人用我的程式码。还有你有可能会接到某些专案，它是要你直接改手指。还有就是举例来说，如果你在像 HTC、华硕这种地方工作，他们基本上除了他们自己手机本身，就是他们手机是 Android 手机嘛，对不对？那这些手机呢，其实他们的 firmware 可能都会改过，有点吵过来。好，他们的 firmware 可能都会改过，那这就是有改 firmware 能力的人才能做的事。所以可是我之前听到他们那个 team 有时候是，比如说一个人就负责，比如这个人负责 WiFi， 他就只会做 WiFi 的事情，所以这样就变成说你要全部都看过，对我们来讲。因为这是学习会啊，所以我目标是大家至少有个概念吧。今天从来就不是教学啊，今天是学习会。对啊。虽然好像有不少人误会，不过这是学习会哦，所以因为大家一定会想知道 Android， 你可以想想看，如果你今天想要知道你的 Android 从按下电源钮那一刻开始，到你的 Android 看到桌面为止，你想要知道这中间整个过程的话，那这就会是学习的目标。讲一下懂底层有什么好处好了。如果你了解 Android Framework 的话，你在写 App 的时候，你可以做一些一般人不了解的优化。比如说大家有没有踩过什么时候可以用 Post Invalid， 就是对你的 build 做 invalid， 或者是你的 activity 生命周期，你可能觉得怎么写比较好。那还有就是有时候你会用它一些神奇的 API， 像什么 context 点 get season service 后面给串字串，为什么就可以拿到那个东西？像这种它背后到底怎么做出来的，你想要知道的话，那这个就适合你。但是如果你是想稍微可能讲一些煞风景话，就是如果你是希望听一听之后我就可以知道 Android 底层在干嘛的话，那可能这个活动就没有那么适合。对，因为你最终你还是要进去亲自看这些程式嘛。那为什么还是讲怎么改呢？因为怎么改的话，你就可以加 log， 教你怎么改，你就有能力加一些 log 在里面。那你在模拟器上执行某些事情，那个 log 有没有发生，你就可以知道这个程式码有没有照你想象中的跑。因为你这样一直看，你最后你只在脑中想象啊，我觉得我按的这个大概这个会动吧。可是其实我们 debug 常 debug 应该都知道，其实你以为它是这样跑，不是，它是照你写的跑，不是照你想的跑。所以这就是一个很伤心的问题。那这个你的问题我可以回答，因为我在系统厂做。其实比如说做 WiFi 或者做 Bluetooth， 他们都贴了他们的版。那当他们去 check in， 他们去看他们的 code 去 check in 的时候，其实系统厂他们会有一套 auto build 的 system， 它 check in 之后，它会整个 ROM 重 build 一遍。然后呢，如果及时的有问题的话，它会通知这个 check in 的这个人，最后 check in 的这个人，他 check in 的 code 有问题，然后他们再回去看他们 check in 的 code 哪有问题。所以呢，你如果是在系统厂做 WiFi 或者做 Bluetooth， 你不一定会看到所有 Android 的 code， 你可能只会看到你自己的那个 kernel space 的 code 而已。对。听，那欢迎学习会就是要这样。就是这边有讲一下，就是因为刚刚是讲到系统厂，可是其实对我们自己软体开发者来说，其实还是很有用。那我讲一个最简单的基本需求，大家做 APP 应该都会希望把自己的 APP 加密起来嘛。那实际上，像在4.4之前，是有一个叫 load.dex 跟 load.jar 这样的 API。那这个 API 本身是有支援 byArray， 本来是有支援 byArray 的载入，所以其实像说百度 APP 他们之前的一些 APP 保护都是用这个去做。可是，在4.4之后完全死掉，不能用。所以他们百度 APP 从4.4以后，他们全部就是它是用动态下载，然后帮你解压缩放到你的那个就是 external storage 那边。那为什么它后面就不能再做解密？因为它直接把 byArray 那一段拿掉，
它的 load DEX 一定要指定是 external storage 那边的档案，它就只剩下 file path 的载入，没有 file array 的载入。那这原本是我也不知道，我只发现它的机制为什么变了？以前保护的这么好，然后现在都不保护了。那所以后来我去追 AOSP 的那个 source code， 才发现它 load DEX 的那个其中一组 API 直接被就是直接，它不是保留着然后把它下 hidden， 它是直接整个拿掉。所以等于 AOSP 里面没有这个功能，而且它是从 C++ 那边直接拿，所以就完全没有这样的功能。所以其实你们就是有时候你的 APP 可能会用到一些就是就是内部 API。那你用到内部 API 的时候，有时候你有可能在更新到下一版的 AOSP 的时候，发现那个 Android 升级之后，你的功能突然死掉了。那你如果不会追这个 code 的话，其实你就会发现，为什么挂了？我当初按照网络上可能某位大牛写的功能，我把它做出来了，可是后面挂了，你找不出原因。就其实是发生在就像刚刚那个查理讲的，就是底层的 API 直接改动，或是它功能有更新。谢谢。这边对大家对了解这个东西还有什么疑问吗？就是我是希望大家就是真的想了解再来，不然我怕浪费大家时间，就是再度重申，这堂课是教你了解 Android 底层到底在做些什么，那可能某种程度让你具备修改它的能力，不过它毕竟稍微比较困难，可能需要个2-3年吧 ，maybe。我花1年多而已，好，没有啦，好，好，那就看起来我们是 build 好了，有没有看到那个 make complex accessible？ 那如果第一次 compile LSP 的话，这边也会算字，但它会很长，它就会是一个4小时到6小时的时间。然后呢，我们现在就等于是改好刚那个果子咖啡的那个 log 了，所以以后如果我打开 Android 的 app， 照理说就会跳出一个果子咖啡的 log， 我们来试试看。首先我们要做 ADB sync。那这边我 sync 失败了，这是这样子的，他们看到 error，ADB error， 它告诉你 fail to copy， 就是没办法从我 build 出来的位置拷贝到 device 里面的位置，为什么？因为这个 device 是一个唯读的系统，所以我今天要先把我的装置改成不是唯读，让我可以写入。它会是唯读，是因为预设在打开手机的时候，一些比较重要的档案它都是处于唯读状态，避免恶意程式去修改它。这很重要，避免一些恶意程式，比如说像百度他们的东西去修改它。那我们现在是自己要玩，所以我们真的要改它，没关系。所以这边要做一件事叫做 ADB remount。remount 的话，它会把mount 是刚刚讲过，就是让那个档案系统能够找到那个档案。那我们这个 remount 等于是将 Android 的系统档整个重新，因为 mount 时就会决定今天的 mount 到底是 read write 还是 read write。我们就要把它 remount 成可以 read 也可以 write 的状况，所以就要想，那 ADB 有提供一个功能叫 remount， 就直接 remount。好 ，remount 就 succeed 了。那 remount 之后呢，我们再做一次 ADB sync， 这就可以了。OK， 然后就告诉你它这次 ADB sync 到底做了什么事情。那它有说，它一共传了2个档案，然后那 data 部分有31个 skip， 这个等一下再说。基本上系统档里面。这个底斜线 system 下有2个档案被 push 了，一个应该是 framework.jar， 一个是我在测试时乱写的垃圾档。如果是大家自己写，应该是只有一个档案。那接着这样子之后呢，你的 app 照理说就已经有那个新的漏洞。这边还少说一个步骤，事情是这样的，这个 framework.jar 档呢，在开机的过程中就会载入到系统里面。所以如果我们今天只是单纯的更新这个 framework.jar 档，它是还没有重新被载入系统的。就是你就想象开机的时候他就找到了这个档案，然后把他的所有档案放到 memory 里面。那下一次，只要他还在 memory 里面，他就不需要再去找这个档案了。所以我们单纯只更新这个档案 ，memory 里面的东西没有更新。所以这时候我们要做一些手法，让 memory 强制更新，让 memory 也是更新到最新的档案哦。那这边要做的最简单，就是我把 Android 重开，那它在重开过程中就会去重读这个新的档案。OK， 所以我这边就可以。我这边会下一个 ADB shell，ADB shell 会进入Android 的 shell， 就是这个画面指令画面。那它有一个指令叫做 stop，
好，我打 stop， 给你面子。对不起，因为它整个停了，它就留在最后的画面。你可以看到我按它是没有效的哦。Stop 之后，Android 系统就会停止，包括它显示画面的系统。所以这个手机现在就留在最后画面。那我再重新下一次 Stop。Stop 之后，它整个系统会被停止。那 Start 再把它系统重开。对，你可以看我 Android 就重开了。所以我们也可以对自己的，就是我们连自己的手机，然后我们就连进它的 shell 里面，然后把它 stop， 然后就它这个手机就会停在这画面。通常来说不会停在这画面，不过这是模拟器的小 bug， 通常会整个变黑画面。就你的手机就Android 开机的时候呢，它的路程很长。首先前面会有一些，你按下电源键的时候，首先会起来一个叫 bootloader 的东西 ，bootloader 东西就把 bootloader 载入到记忆体，然后 bootloader 再把 Linux kernel 带到记忆体。这些不提，我们就从 Linux kernel 开始说。Android 其实是一个非常大的 user space 的 program， 你可以想着它是一个非常非常巨大的城市。这个城市它刚好又是 Linux kernel 完成之后，在 user space 执行的第一个城市叫 init， 对不起 init 会把 Android 系统启动。对不起，刚刚我讲有谁听得懂？好。当你按下开机键的时候，首先因为你是物理性的开机，所以你的装置会先去找到一个永远存在的地方，找到一段很短的程式码。这段很短的程式码会协助你找到一个比较长一点、功能比较多的程式码，将它放入记忆体，同时让你的 CPU 具备执行这个档案的能力，这个比较大的档案能力。然后还有如果你需要看到画面的话，它也会处理一些让萤幕可以显示，因为其实萤幕 driver 起来之前是没什么道理可以显示的。因为你的 CPU 不认识这个萤幕，不了解它的 protocol， 不了解怎么送正确的讯号给它，它才能正确的显示画面。所以在这之前 CPU 都是未知数。那么为了让这一切的事情能够连贯起来，首先要有一个叫 boot ROM 的东西，就是开机的 boot ROM， 它会负责将一个叫 bootloader 的东西。bootloader 就是开机读取者，将它载入到 memory， 并且让 CPU 能够正确的执行它。那这个 bootloader 会一定程度的将一些装置，将它需要的装置给做 initialization， 就是初始化。包括如果你是多核心电脑 ，maybe 它会考虑将其他核心也 enable 起来。反正 boot ROM 做是很简单，基本的 memory， 然后基本的就可能一颗 CPU 而已。那接着 bootloader 被 boot ROM 载入之后 ，bootloader 就开始执行。执行到比较后半段的时候 ，bootloader 会请 CPU 找到去你的系统碟里面找到你系统的档案，然后把它放到某个位置，并且告诉他说，等一下呢，你的记忆体就载入某一段程式码。那载入这段程式码之后呢，请你开始执行它。那这个被载入的东西就是 Linux kernel 的第一行。那 Linux kernel 被载入记忆体之后，你的 bootloader 就功成身退，就请 CPU 说，好啦，你现在去执行 Linux kernel 第一行吧。那 CPU 就跑去执行 Linux kernel 的第一行。那 Linux kernel 开始执行之后 ，Linux kernel 会再一次的把所有的装置初始化完成，包括萤幕、键盘、USB， 所有你想得到跟 driver 相关的东西都会一口气初始化。那整个全部初始化完之后 ，Linux kernel 初始化完之后，接着它会执行第一个程式。那在 Android 的状况，第一个程式，那个程式的 process ID 固定是1。那在 Android 的，那我们一般称它为 init。那 init 就是因为 Linux kernel 它自己执行的时候，它有自己的memory space， 就是它能够读取某一定程度的记忆体空间。可是如果是Linux kernel 不希望使用者在使用其他软体的时候，也能够去介入 kernel 的操作，就是它禁止 kernel 来进行kernel 的 memory space 的读取改写。所以呢，它会将它一段 memory 的这么长的 memory 里面 ，kernel 会占用一小部分。然后呢，开了 user space 之后 ，user space 就只可能用到剩下这一段 ，user space 会没有能力去执行 kernel space 的 memory 的 rewrite。那在你的 kernel 整个 init 完成之后，在你 kernel 整个开完之后，它会执行第一个程式叫 init 之后，就会开始去做一些事，把整个 Android 系统叫起来。那到最后 init 开始跑，那它会 fork 一大堆有的没的。那到最后整个 Android 系统起来，才看得到开机画面。那最后就进入开机。好，对不起，有点长。大家有没有概念？概念就好，概念就好。有任何问题请直接问，拜托。
有问题吗？刚讲了，大家听得懂吗？概念上是这样，概念。我省略了非常多的细节，可是坦白说，我觉得一个 APP 开发者没有很强迫一定要懂这些，就是有个 concept 就好。那 Linux kernel 就是一个，你可以把它想着它是一个可以执行任何程式的基础设施，就好像你软体要跑，总是要有人帮它跑吧，总是要有人把它正确的请 CPU 执行它。那 kernel 基本上做这件事，所以 kernel 完成之后，我们就可以在上面跑任意的程式。那 Android 来说就是跑 Android 的 init，Android init 会拉起一个叫 AIL 的东西，那把很多 Android 的服务都处理好，这个整开机看到那画面。我这边再做一次，刚讲有点繁琐，我这边先把那个 locate 清空。再把它 stop 一次哦。那 stop 之后，你会看到有很多东西就是带，他们系统服务很多都死光了。OK， 那我这边我把 locate 也清掉。OK， 好，那我现在打 APP locate， 所以等一下下面大家就看到开机过程中到底跳了多少 locate 哦。所以我现在按 start， 现在就开始跳，一直跳。在整个 Android 开机的过程中，就跑了很多的 log， 所以你看到这些 log 都是 Android 开机过程中跳出来的。那 Android 已经有画面了，所以其实它有画面就已经你那kernel 什么都已经准备好了。那就开始跳。好，我们让它跳一下。然后就算开好了。那刚刚有提到过，我们改了那个果汁咖啡的 log， 对不对？所以我们现在看，那我们改动到有没有效果？我们按一下这个 phone， 好，它跳了一些 log， 有没有看到？这边就跳了一个 locate， 它那个 hello LSD 果汁咖啡，表示我刚刚改动是有生效的。所以到刚那一步为止，其实就代表我们改 LSP， 然后我们把它放到我们的模拟器里面，然后执行，发现我们修改程式码是可以动的。那在你达成这一步开始，你就可以随便的去改 Android， 改你的 Android 系统，改成一个你自己属于你自己的 Android 系统之类的。比如说你今天想玩一些比较你有一些那种比较想搞它的想法，你就把所有的 intent 都加一些料，那所有收到 intent 的人就会发生一些莫名其妙的事，像这种。OK， 让大家理解我在干嘛吗？那知道怎么做了吗？大家知道怎么做吗？不好意思，我真的需要大家知道怎么做。我再简单讲一遍哦，就是首先你要先 build 好一份 Android source code， 接着呢，你找到你需要的，你找到你想改的档案，然后你改了之后，你打 nm， 就是 mm 那个 nm， 打 nm 之后呢，它会 partial build 产生一份新的 library 档或者可执行档。那产生这个小档案之后，你再利用 adb sync 把它送到你的装置里面，接着你把你的装置重开就生效了，对吧？懂吗？整理一遍大家了解吗？其实是很简单的哦，真的很简单啦。打 log。对。那再来做个 overview 哦，给大家了解一下 Android 的系统到底是长什么样子。我先问大家有兴趣吗？我好怕大家没有兴趣。那这边就是讲一下 Android 系统比较底层的地方做什么。这边是这是从官网上借来的。这边是 Application Framework， 你的 App 基本上执行在这上面。所以 Application Framework 呢会提供你让你具备执行 Android App 的能力。接着呢，下面这一层叫做 Binder IPC Process。大家在使用 Android 的时候，有没有觉得好像没什么 process 的概念？大家大学可能修过一些比如说Operating System 作业系统，可能学过什么叫 process。这边需要说明吗？什么叫 process？
多人需要说明。Process 就是基本上你执行一个程式，它就是一个 process。那这个 process 有什么特性？它跟 thread 有什么不同？首先 process 在你要求 kernel 执行某一个程式的时候 ，kernel 会准备一段空间，一段 memory 空间，然后把这个程式载入到 memory 里面。接着你的 memory 就只能读写这段空间，包括你 call function 的时候，它就会产生什么？它就会有 stake 一直增加。那如果你allocate一些 global 的变数 ，heap 就会一直增加。那所以这边就会有一块 memory， 就是等于说给这个行程专用，给这个 process 专用的 memory。那如果今天你又执行另一个 process， 你想要尝试存取前面那个 process 的档案，就是存取它的 memory， 这是有可能的吗？是不可能的，因为你可能会做保护，让别的 process 找不到不属于它的 process 的档案的一些资料。所以这样你的程式在执行的时候才不会被其他人干扰，那也避免有人恶意去写一些想要干扰别人的程式去强迫做修改。那讲到 process 就要讲到 thread 就是因为 process 基本上就是一行的执行。那如果你今天你需要那种同时执行两段不同的程式码的时候，你通常就会在里面开一个 thread 去执行。那 thread 的特色是说，同一个 process 内，原则上它的 thread 彼此是可以互相读取到不属于它的 memory， 只要大家都是。今天有3个资料是在 process 里面，那么所有属于这个 process 的 thread 原则上都是有可能去读取这3份资料。但是如果是 process 对 process， 即使第二个 process 是第一个 process 产生的，第二个 process 也不见得也不会有办法去读取第一个 process 的资料，这样大家了解吗？所以有点像是具备某种互相分享档案的不同程式的感觉，但是他们其实都是放在同一个大的 process 里面。大家停个3-5分钟厕所，然后现在要帮多长的？不好意思。如果大家过程中听不懂，马上来问我，拜托。对，中场休息不懂的话，赶快问，拜托。